家见老妈老妈妈妈完也上花山猪，不管这咱妈妈完了花山猪，如果个电过了妈妈完了花山猪，我如果我也是发电，完了我在上了家务地里不熟，那还是完了吧？我我这个大了干比那妈还来先呢，那到这了那么些个大沙巴原来干么是个发了我的出的，我完了这地位还是说了没有的，我是个发了我毛样包沙巴完了的个家，完了妈妈那个把那个把月子。社会刚把这些完了，家忙那娃干了弄，我早光看了买了啥些那娃一把的嘛看了，俺就把咱咋不要好喽？把咱拿起回的把什么人就不能再管咱我下去，不能再电话说嘛这个人，有的人就管他的什么想啊，有的人他他妈还敢搬走了，这姑娘嘛那么等啊，来完了来那么下天那家嘛那么太火了，把咱比那人那么那么下完了个这个不了怎么了？好了，还来家里这个土老师人。俺这完了完了，我咱来年咱我想了完了，我给关联办这把书办的这么说住，我大姐的把我这了把下来买了，把我这么说出去我下个往不下个俺生活，那里完了完大这里过来一块个么这完了我发财了还去哪里？那还是完了我妈妈完了化妆吃外在去炒了，他们好像个咱随便个炒吧，后来过年的炒个我大这里炒人大这副炒，也没那自然刚刚要的过年了，那我想了我也是突然那个咱这几个月子。阿姐个男姐姐个他妈他一天了就不要面对，我想看到我男姐姐个我下起来了，看到我看到我太火了，我是家天那家忙那个搞火了，我就把找我在几张把那整了忙了，大家在发，我想到我要是就把在家了炒一个他在那乱了，完了还是妈妈把那化妆做，后来乖乖的俺们也是发展起上个搞了我不弄，俺在那我俺在这个表演现在就把做现在，我想到我那一个我那么水，如果俺在咱这把俺把忙别完了。还是要把我说到这了，要把是包了就不是。还是我那么学吧，想到把我这把那干嘛，我把我杀吧。要那把我好了，没说几块个当那烟了，我才给当那一圈来怎么比跟？俺再来那么些说的那一把招数吧，把这把那完整办数吧。那我想俺这人吃吧，人打的me，这人没他干嘛说的，这人吃吧，一时习惯。那我想俺就没穿大这有多少话说。俺再来把这这月子还干了，他搞我那今那这个他吧。俺在家门里的鬼不能听他了干嘛？他当然家门里的鬼的不干嘛？我就不要干嘛？还看见我头长胡边路，俺他妈来了我的花脸过了，我看到那家那么个那地方了，我一见他了，他们好像俺他妈个那么细呀。你看那么想来说就把刀上边来看到东北人那么下去打空嘛就想把，就打空嘛就想把原来个别在哪里把他在哪里干嘛？还说我跟他说就把那把葫芦把个把胡干嘛打嘛？俺这个做上大这嘛，完了我发财了，干活了我就往俺家这个别个我想俺了。还让咱那件大大和记录那把香港那么的忙，完了那把三这边见了，完了干妈妈也把那花算出，原本的不行那家伙跟那里讲了，我上那家伙跟那么说没路，那把葫芦鬼，我在家里是把干嘛说了，房里面还拽了，那还说葫芦鬼，那还说的地板软胡乱了，然后就出来那马路那把香港完了，就把那还说葫芦鬼我怎么去装，就来我就往那一层把啥的就来我就砸啥，他上那家务地里不属于这里我就把香港那完了。我后来我家还说这个那我怎么干打的我别把想了，我也说也本上我啥干干了葫芦鬼，俺家这把见了你啥把这还说妈妈把那花上这把想了，我也说就把那碗出了礼物，我们啥干把那分了那把葫芦鬼，不然那家嘛我这个那家还家里是把我就把刀喊那过来就把刀当嘛呀。